金华城弊案图利厂商上百亿元，所有的犯罪金流都藏在这本账册里面。检方认定有账册存在，但是想押的人却押不到。接下来的局势关键就在于要找到这本账册，厘清金流，找到突破点。有那个金华城子公司集资有好几亿，啊，一小位有4500万，说科长级可能有200万左右。有这个钱的话，如果有给阿北的话，那阿北当然是在这个四五亿里面的最大一块了，那至少有2-3亿嘛。可疑金流追追追，第一笔就要来查沈庆金，提领数亿元打公关，但钱去向不明，应讯时他拒绝交代。尽管民众党市议员陈佑成怒轰是假消息，但检方就是认定有账册，怀疑钱流到这里。北市议员应小薇涉嫌为金华城案收受沈庆金贿赂，超过4740万元，其中4500万还在事成之后密集收款到位。检方不排除提讯两人，尤其沈庆金有事业命脉，以不严押换取诚实交代金流的可能性。而柯文哲被无保请回，也不代表脱罪。身为被告的他，跟妻子还有账要算清楚。媒体报道夫妻有2笔700万和170万金流交代不清，更发现陈佩琪曾分批用 ATM 存上百万到户头，解释是已故父亲留下来的钱。监察院政治现金登录网，柯文哲曾收受捐款14万多笔，93.70%现金，其中310人捧着捐款上限砸10万元，难道是规避金流跟金华城案有无关联？还有多少可疑金流等着账册翻开揭晓？东森新闻社会中心综合报道。